我们在第二张地图啊，然后赵云的结义等级升到最高，他就会送你他的所有身上的东西，然后就是获得他的赵云的这个套装的效果。然后你也可以就是送他这个青衣酒杯，可以直接升级。那青衣酒杯我现在不想用了，因为我不知道后面还会不会用到，会不会很难拿到这个酒杯。所以目前我想带他去打敌人，然后升这个结义等级。我们试试看，我们为赵云一个情谊酒杯啊，七的还没有，再喂一个，八了有，八了还没有，那到底要多少才会不会到十吧？那我要刷到什么时候？好，赵云应该是等级九之后升到满之后就变金蓝之气。那得到金蓝之气的效果呢，在地震这边就会获得结义兄弟的赵云为彰显彼此情谊赠送的爱用装备的复制品：牙角枪、好胆兜、剑、好胆中铠、好胆臂甲、好胆劲腿。啊，终于，我看一下，我希望装备不要太重。啊，牙角枪、白马啸风、灵蛇伏击。然后我们的后推，千万不要太重了。哎，反而比较轻哎，那个可以锁定。啊，终于我们可以打，我们可以用一下 BOSS 了，打一下 BOSS 看看效果怎么样。嗯，没有想象中的重。然后因为它有套装效果，哦，终于哦，赵云啊，套装效果是怎样？哪边可以看？这边看不太到。我看一下那个啊，要装备那个牙角枪应该就有了，帅。然后他这个效果是武将，这是武将效果。他套装效果要去哪里看？找一下，对。套装效果速剑发挥的效果，那我要怎么看它说明？说明，没办法点，是不是？好，套装效果，化解的消耗气势，然后打倒敌人士气，化解成功威力上升，枪的伤害加6.7，就这样。就是以后之后的关卡有援，就是援军的话，可以多注意一下，尽量让他成为一节金兰哈，那我们就可以获得这个人送的东西哦。啊，几乎长得一样的，不过赵云穿起来还是帅啊。好，我们看一下招式的部分。不过他攻击速度跟枪跟剑比就是比较慢一点。然后第一招。哦，对不起，这是剑哈，枪的部分，跟刚才的独龙转，然后再 V，就是这样哦。是蛮帅的啊。那这招往前穿的真的是火帅，OK，就是这样子。Yeah.
赵云在帮我。太平にまた一歩近づけたか。三只赵云打，嘿嘿，在斗殴吗？一起打。刷怪的概念就对了，还行还行的、啊。